比赛队伍 T1 在世界大赛夺冠，而其中一名选手又是唯一的五冠王，因为举办了13年，他就得到5次冠军。当时官网还没亮相的白色外套，光预购就爆单。就看那个冠军赛流量，大概20万人看嘛，同时观看，那至少就有20万人啊，对吧？更别提那个没有在。 商品只能海外购买，因此马上出现很多代购团，有卖家一口气发了好几个脸书社团，表示在韩国有认识的朋友可以用韩币买，比照便宜就怕玩了一步，赶紧加赖填表单预购，买家遍布全台，将近100人汇款，短短5天却有一半以上的人要求退费。因为那一次调整，不管方式都没有自己的主片，别人家又没听，他就用韩币，他就用，一直把风险转嫁给我们，然后要退钱就是算不出确切的金额。从一开始说好的一件外套加代购费4900元，前前后后又要买家补2次手续费，如今已经变成5400元，甚至还有部分没预购到。我有说韩币不一定刷得够，但是他们还就选择了韩币，平台的因素，所以要最卡，反倒5天，然后认为跟他们说了澄清其一，银行开了。 然后呢，我在我就威胁我要处理这件事情，但他们就一直威胁说要报警。然后我也说，然后里面讲到的是，就是请阻止，就是请不要让散播谣言的人继续散播。但整个过程已经让买家起疑，他们只希望赶紧拿回自己的钱，免得每天睡不安稳。TVBS 新闻黄靖伟盛芬台北采访报道。 这里是 TVBS 娱乐媒体所直播的 Podcast 节目新闻幕后，我是 Lulu 夏佳璐，带您听那些看不到的故事。快上 Podcast 搜寻新闻幕后。